我们俩赢了。我想到一个，谁有手机放到这儿，我们倒数3秒钟，所有围着这个手机3秒钟，然后我们就躲，被拍进去的人多，那队就输。啊！呀，何老师，那我这个腰啊，可能费点劲呢。那这样好了，子明算我们的，然后由雪琴来拍，哦，可以。好吗？好，来了，请注意不能跑到他身后。哎呀，生气了还行。来，准备。好，我要按了啊，开始。好，我来看一下照片。照片里有 Papi 姐嘉尔，为什么会有啊？何老师，有我？怎么可能有我？你看看你，啊，真的有我哎！有我吗？有我哎！哇，聪明！就我们俩赢了。哎呦，平局 one more time。这个是几秒啊？3秒。 3秒。 3秒咋那么快呢？好 one more time，one more time，OK。现在大家都在啊！哎，我要开始，我准备好了。你乖，快点回来。哥，你要加油啊！我知道。好了，我要开始了，来。开始。来我。为什么要跑呢？好，我来看一下照片。一个人都没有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但这个有半条腿，你看。这半条是谁的？谁？是你的了。是子明的。不争气，你刚才跟我说这样。哦，你在他们的队。哎，等一下啊！等一下，我真的没有放水，我真的。何老师，你跟我一块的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努力在躲？没有，你没有。我都已经。你俩一块的，怎么人家没？老师刚刚那个表情，刚刚的表情。算了，认输。